我们接下来再来看的一个问题是什么样的问题呢？刚才我们已经知道了，你通过这样的一个 about 函数呢，能够去提前终止执行。能够提前终止执行之后的话，然后我们说了，你再去抛出这样的一个状态码的时候，你在前端所能够看到的那个信息，实际上是它给你默认好的这样的状态。那如果说有些时候呢，无论是什么情况，无论是你自己抛出的这样的一个 about 的这样的一个状态码，还是说在 Flask 当中自己给你有一些个状态码产生，如果这些错误信息都是想我们自己来进行定义的话，怎么去操作呢？你比如说怎么去理解这个东西呢？我让我的程序重新去运行一下，这里面是不是403状态码啊？比如说我给它改成404的状态码，比如说改成404状态码，改成404状态码之后的话，我现在呢去给你访问这个 login 的这个路径，这个路径是不存在的呀。我访问一下，访问一下之后，只不过当前是我自己主动抛出404吧，抛出404看到这样信息。那好了，这是关于这东西。除了这一点之外，然后我来看一下，在我的这个应用当中，除了 login 之外，其他的没有啊。其他没有的话，我给你访问一个别的，比如说给你访问一个 Python， 这个东西是不存在的。不存在的话，我再去访问的时候，这里面是不是也是404状态信息啊？你发现这个404状态信息是不是仍然也是出现了这样的界面呀？所以接下来我们要讲的一个问题就是说，对于这种默认的 Flask 给你提供的页面，我们如果想改变它的这种形式的话，咱们怎么去改变呢？这就是我们要去说的，可以去使用一个叫做自定义异常的方式，给这个谁呢？你去定一个处理方法，把这个处理的函数定义完成之后，然后呢，交给谁呢？交给 APP 那个 Flask 应用，交给它当中有一个 error handler， 就是使用这个错误的处理对象的方式来进行定义。那怎么去做呢？我们也给它放到这个 about 的函数当中来吧。咱们给它放到这儿，放到这儿来之后的话，紧接下来我来去看一眼，我去定一个 def 一个什么东西呢？比如说这是我们要去定义的处理404错误信息的话，那么把它就叫做 handle， 这是咱们自己定义的，比如说就是 handle 404 error， 我给你定义这样东西。定义完这样的一个函数之后呢，这是自定义的处理错误方法。那这个方法的话，我们一旦定义完成之后，它到底要处理哪个东西，必须得是加上装饰器的方式才能给它绑定一起。所以呢，应该是 APP 给当前的这个 Flask 应用程序，然后呢，它的谁呢？它的一个 error handler， error handler 当中你要去传了，我到底这个方法是处理什么信息的呢？比如说我要处理的就是404的状态码，所以你就把404放到这就可以了。通过这样方式呢，就去指明了这个函数呢，当 Flask 当中有出现404返回的状态码信息的时候呢，它会自己去调用这个东西，并且以这个函数的返回值作为最终的页面当中所看到的那个返回值的信息了。这是关于这样一点。所以我们现在来去看一眼，那在这个方法当中呢，它要有一个参数，也就是说 Flask 再去调用这个方法的时候呢，还会给你传入一个信息，传入一个什么样的信息呢？这个信息的话就是所谓的异常的这个错误信息 error 这个信息了。这个东西我们可以随意指明，反正你必须要去接收一个参数，比如说我把它叫做 error， 接收过来之后的话，然后呢刚才说了会以这个函数的返回值作为最终用户看到这个返回值，是这个函数的返回值会是前端用户看到的最终结果。所以我们在这里面可以怎么去做呢？咱们就可以直接去返回了。比如说我在这里面什么东西额外处理也不去做，就给你去定义一下对应的错误信息，咱们怎么去给你定义呢？比如说我在这里面去显示一下，然后呢我比如说写来一下叫做出现了404错误，然后呢错误信息现在是我要给它展示的。那错误信息是什么东西呢？比如说$s， 我想把刚才你这函数在定义调被调用的时候呢，你给我传过来这个参数我给你拿回来，我们来去看一眼这样的信息。所以现在就相当于我自己重新定义了一个这样的错误处理方法，定义错误处理的方法。定义完成之后，那我们现在来去看一眼
我让我的程序重新启动。让我的程序重新启动的话，那你这个方法的话，无论是你到底是由 about 函数抛出来的，还是 plus 去产生的，通通的都能够被去执行。那我们现在先来看一下，我先怎么去做呢？我先由还是斜线 Python， 斜线 Python 的话是代表路径没有 ，plus 会自动抛出吧。所以我们先来看一眼，敲一下，敲一下之后呢，刷新。你现在看一下，这时候再看到信息是不是刚才我的函数返回来的？出现了404的错误，然后呢，错误信息什么东西呢？就是404 not found， 然后呢，有了这样的信息。那个信息是哪来的呢？就是刚才我们所接触到这个 error 东西了。然后紧下来我们再来看一下，那我访问的这个什么东西呢？哪怕访问的是 login。访问到 login 是我已经定义好的吧，只不过在 login 当中我自己抛出了404吧，所以现在来看一下，我访问 login 的时候呢，敲一下当前是不是也是这样的信息啊，所以刚才我敲一下 login 的时候，你看这里面已经刷新过了，所以呢也是出现这个信息，也就意味着说我们现在呢可以通过 error handler 的方法来自己去定义错误出现的时候呢到底给它返回什么样的信息了。